哇，你们知道1000块的佛跳墙吃起来有多爽吗？现在是午夜11点，又到了每天我和弟弟最开心的夜宵时间。正好前一天我一广州朋友送了我个年货，1000块一份的佛跳墙，咱给他主人尝尝呀。快过期了吧？不然你舍得给我吃？而且这不快过年了，我还囤了好多 real， 这包装光是摆着就好好看啊。当然，在我心里你更好看，臭宝贝儿。人畜。哇，看看我做着满满一桌宵夜，有没有想来蹭饭的宝贝呀？先来一个老妈包的羊肉馅饺子，跟你说吃这玩意儿一定要蘸醋和辣椒油，特别香。而且羊肉一点也不膻，一咬一包汁儿，好好吃啊！真不是我吹啊，就我煎的羊排绝对有外面烧烤店的水准，想不想尝一口啊？1000块的佛跳墙也太坑了，尤其是这生蚝吃起来特别腥，而且里面居然还有沙子，哇，吃一口我直接就吐出来了。1000块买的海鲜感觉都是些干货，不是广东人过年真的会吃这玩意儿吗？发挥想象，猜猜这个海参像什么？尝一口，哎。还是吃点我自己拌的东北大拉皮儿吧，这裹满麻酱的也太香了。这个时候再就一口乳酸菌伏特加味的 real， 干杯！这个乳酸菌的口感特别清爽，这过年吃大餐还是得喝带气儿的，再加点冰块，真的是太过瘾了，绝了呀！关键是它还只有3度，多喝2杯也不容易醉。现在去美团闪购 real， 不到半小时就能送来。你是不是又为了偷偷接广告，什么把工资企业一下啊？你现在叫爹就有，叫爹就有。那不要了。抖音。